车载吸尘器买回来了，现在的价格都这么便宜了吗？我买了个顶配，才花了我10块钱，这能用吗？看一看，它是2合1的啊，支持在侧面的，执行标准。打开之后，这就是里面的吸尘器啊，还挺大的，这里面还给了不少东西，一个过滤的芯儿，一个加长杆，还有个刷头，一个充电线。这个呢，这里面的使用说明书。来，咱们看看它这个吸尘器啊，这是开关在这儿。哇，听这个动静啊，它这个吸力还挺大，试一下。吸的很牢啊，咱们出去试试。看一下我这个车里，它这个烟灰老弹偏，这里面还有纸絮啊，平时就不太好清理。咱们把这个拿下来啊，吸一下它，看能不能给它吸干净。可以啊，兄弟们，吸的很干净啊，它这个吸力是挺大。还有咱们平时车座上整的全都是零食渣子啊，咱们看看能不能给它打扫干净。看一下兄弟们，全都清干净了啊！还有这个汽车脚垫上面啊，不光有垃圾，还有土，还有石子啊，看看能不能给清理干净。来，咱们看一下它啊，这点还是沙的，还有石子啊，垃圾都清干净了啊！咱们给它打开，看这里面有个过滤棉芯儿，来看一看这垃圾。全在这里面了啊！它这个吸力确实挺强，也挺好使的。这车载吸尘器真可以啊！我买的顶配才花了我10来块钱，这性价比也太高了。有需要的啊，赶紧冲！